你们自便吧。看我们家豆豆，今天乖嘞，比昨天乖多了。昨天可松了，我跟你讲，昨天碰一下它，叫死了，叫半天，还要咬我。昨天，你看今天多乖啊，今天可以摸摸它，抱抱它了。再过两天估计应该就好了。好啦，豆豆，这才是我们家豆豆嘛啊，乖啊。那现在这一点都不松了。我说这些事肯定是冲着我们来的。可爱。我再过来看看。可爱嘞，哎。哇，是猫眼睛。一定是猫药啊。乖啊。可能我们来客厅都要退汤了。没表情，我们家豆豆。我只觉得这个村子。小手手，你看，小手手。早晚会有事。大牙齿。豆豆。